Hello, what's everybody？ 大家好，我是点点。然后呢，又欢迎来到最危险的火车轨道第3集。然后呢，这次呢，我们呢一定要滑这个。我去，我们这次能否可以通过吗？你们就敬请期待。所以呢，我们现在就是做。什么鬼？我们就继续吧。我们换了另外一个四武器 ，Let's go！ 来，我现在目前没有做过这个，所以我们要慢慢来啦。哇哦，没有了。不能闹着讲。有这陷阱啊！哇 ！Oh my god， 变困难很多啊！ Oh my god！ 冲啊！他这里，没有啊，这里。先，OK，Let's go， 呜呼！上来。困难路线才是四面长路。我这样人是没有耐心的，所以我选择困难的路。不要快！哇！什么鬼 ？No！ 困难的路罢了，没关系，困难罢了嘛，我怕什么？我没有在怕，因为我是电，因为我会永远的用我的闪电般的速度都会来到这里，所以呢，为什么我叫电？因为我会用我的闪电般的速度到起点。我应该是这样讲。快点！呜呼！哇，车子被打。OK， 来困难的路线我来了。我觉得那里应该慢慢走，四面。我决定我走这里比较好。我不管说这里有几困难。我现在很慢，因为现在我很怕这里。Oh my god！ 我怕。我怕。OK， 可以哦。还是什么困难？还根本都不困难，好不好？一点都不困。哇哦！幸好我自己是夜晚，所以幸好我可以看到这里。凹凸不平。OK， 哇，很长诶，要跑。有一个在上面。不是哦，那是盒子。原来我自己有陡峭啊！幸好我没有用很快的速度。OK。哇！大家，你们在自己时候，你们要注意一下这些路啊，不然会有陡峭把你们气死。Let's go， 上来。OK。哇哦，上去，快点！我们来用我们最快的时间，快点上去。我们要玩刺激的东西啦。但是我不懂，很大几率会死哦，我也不懂。叮！哇哦 ，OK， 要到了。哇哦。
OK， 耶 ！Oh my god， 要下去了。哦，我很怕嘞，全部人，我很怕，我怕我突然时空跳下去，跑出轨，诶，哦哇哦！哦，哪一个徽章在水滴中存活？哇！我来到新的地方，哇，耶！OK， 我们现在在过罗这关。OK， 这有黑色。哦，有一些会不见哦，所以要快点。OK， 我这里了解了。OK，Let's go。小姐，你先走吧，快点，小姐，走吧。我愿意牺牲大家。诶，我不懂要讲，OK， 我会愿意牺牲大家，快点下。哦哇 ！OK， 我微笑争光。我到底在讲什么东西？来，我来啊！蛮多人到这关了的嘞，哇哦！看一下自己排行榜，OK， 按错排行榜。目前黑白的就是这里，最新手是这里，然后这里，所以我们先到这个区域，所以后面会有这个还有 OK， 所以我们是在2关 ，OK 啦，来，要快一点，所以我先等那个 OK 消失吧，OK， 所以黑色的东西代表就是会马上不见。OK， 所以这个要有耐心。那里。No！ 我掉下去了，什么鬼？为什么我跳下去 ？Oh my god！ 这个叫冷静才可以发挥一波，所以我又要在这里等一下。其实我坦白讲啊，现在这个黑白轨道是目前是我跑到最无聊的一次，又要等，而且要每一次的等。你看这也要等，我不懂怎么我就想发脾气了，什么鬼？总之就是这个哦有一个人了 ，OK。那什么呢？看那个什么个门呢？OK。喂，什么鬼 ？Oh my god！ 在刚刚我死的地方。OK， 可以了。哇，刚刚蛮刺激的，呵呵呵。哦，是，算。OK，要小心 ，Oh my god！ 2小时，我很怕欸，快走 ，OK。哦，OK， 又回来了。很快。不那个，他不出诶，大家。Oh my god！Oh shit！OK， 我不懂后面的黑白
黑白到底安不安全 ？Oh my god！ No no！ 差一点就到了。Oh my god！ 我真是，哇！你看这些信息都跑出来了。我差一点就到了。我们黑白的不会什么啊！我操！可以，快点！OK， 咱们来播那个。OK， 咦嘿！我是鼠妹。OK。自己就要很快冲过去冲 OK。Oh my god！ 我有点不相信啊，现在我就死了。哦，这个啊，其实你们有听到一个嘟，啊，你们有听到吗？我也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到。耶！耶 ！God damn it！OK， 我们现在是在 ，Oh my god！ 哇，蛮深渊的嘞，哇哦！OK， 影片就到这里。如果喜欢这个影片的话，就按赞、订阅和分享，就这样子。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拜拜。哦，忘了告诉你，我们你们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就已经有200个订阅者啦。所以呢，我会放出一个贴文呢。如果你们想问我什么问题，或者是要我在 Roblox 挑战什么问题的话，在那个贴文那里回答，就是说给我看。然后呢，下一集我们就会跑完自己，应该是跑完吧，就下去。我们能否成功呢？你们就看第4集吧，拜拜。